武器新闻王，真相不漏网，欢迎加入我们今天的讨论。末日是不是真的到来了呢？因为圣经当中有所谓的天启四骑士，那么呢，白马代表的是瘟疫，红马代表的是战争，黑马代表的是饥荒，灰马代表着是死亡。圣经说，这四匹马、四骑士聚在一起的时候，世界末日就到来了。而现在是不是真的到来了呢？因为瘟疫有了，这个武汉肺炎全球都在蔓延，饥荒也跟着来了。东非的蝗灾啊，真的非常非常的严重，全球粮食都有可能短缺。谈到了战争，这个实体战，中东的战事是不断的频传，贸易战中。中美贸易战也是打得如火如荼，上述讲的瘟疫、战争还有饥荒，其实都带来了死亡人数不断的在攀升，所以所谓的世界末日是不是真的要成真的呢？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资深媒体人江中博，主持人好，观众大家好，网络观察家朱雪恒，各位大家好，命理专家林正义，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文史工作者刘灿荣，新同好，大家好。好，刚提到了瘟疫这一个部分，我们首先就要来看到的是这一艘船了，钻石公主号。大家都在说它根本就是一艘移动的培养皿，为什么会说这么的严重呢？原因就在于现在船上有这么多的人，统计下来确诊人数不断的在攀升，而且大概六个旅客当中就有一个是确诊的案例，甚至有这个日本的专家岩田，他上船之后看到的那个景象，他说哇塞，真的是不得了，因为船上就像是人间炼狱一般。要请教一下中国，是为什么这一艘船现在这么可怕？观众朋友去想，它现在已经被单独列为疫区，是，然后呢，国际上竟然给它冠上了一个叫病毒培养皿这样的封号。我想日本人引以为傲，自工业革命以来亚洲第一的先进国家，听到这个不知作何感想。我告诉你，日本人现在整个呆掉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病毒培养皿后来被日本大学的感染症专科教授岩田健太郎，他上传一看，他还直接再给自己的同胞重击。他说什么？这盒子只是病毒培养皿，这盒子只是惨不忍睹，这简直已经是如炼狱一般的场景了。好，为何他用词如此之重？我们先来看看岩田说，他一到了船上之后，他吓呆了。你知道他现在还要发表不自杀声明啊？他说他吓呆的原因是因为他发现这所谓的船里头患者，竟然还可以在走廊散步，自己前往医务室。有病的还可以爬爬灶啊？我们来试想一个场景：今天如果我是确诊患者，是我发烧，我如果只是咳嗽，只是发烧，你可能就对我已经是唯恐避之不及。如果你再知道我是确诊，你会怎样？你躲掉了，你要报警，然后你可能要请所有的防疫人员来，要穿防护衣、护目镜，还要手套、头套，什么全部都要有。何况他这个人居然还可以自由的前往医务室，他目击到他从他的房间走到了医务室。好，那这样的一个动线，请问有哪些人会碰到他呢？首先他就讲了，防护人员的防护衣如果口罩有落实的话，也许还可能不用那么担心。可是他们这些所谓的防护设备是可以随心所欲的穿戴，好，你要穿就穿，你不穿也没关系。这么夸张？这么夸张？那还没哦，他就发现有一个检疫官呢，竟然与患者擦肩而过。观众朋友，我来给示范一下，假设我是患者，你就是那位检疫官，对，我们就是这样。哎呦，这么近的距离，大家可能会说，那就通过没讲话也没关系嘛。那我问，如果我刚刚我是确诊患者，我刚刚有这样的，然后呢，我再走过来，再靠一下，然后再靠一下，对，完毕之后呢，我再摸一下，对，那怎么办呢？擦肩而过，绝对不要小看。好，我再跟各位说，还有一个就是，这检疫官竟然还毫无反应。大家要知道，现在光是这个船上已经有634个，我讲话的同时是确诊。对，3700多个，真的是六个人里面就一个。对，那还没，这里头还有已经有两个人不幸已经走了。和那官员呢？官员，你以为他们就自己可以自身有保吗？一样难保，你不上过河，自身难保。因为有一个检疫官，不是就只是上船，他只做两件事。第一呢，他就是负责发问卷，对，来，你填好你的那个健康调查号。好，然后第二个呢，他就稍微收清点人数，收集一些资料。他不是做核酸检测的人，他也中了。那再加上最新的，包括后劳省的一个
一个官员，还有一个包括他们内阁的一个官员也通通中，到目前为止就有四个日本官员上船就中了，怎么中都还不知道。好，一位常驻的感染对策专家都没有，你上面要有专家呀、啊，类似像我也许不一定要到中南山这种等级，但你也不能连台上山的等级都没有吧？再来，船上还没有分红区、绿区，完全没有隔离。我跟各位讲，红区、绿区什么意思？他的意思是说，绿区就 safe。就像我们这些健康的人，安全的，我们待在绿区。那这边有病毒感染的话，叫红区。那这两个一定是严格要有一个分离，不能够接触在一起。好，结果他这么此话一出之后呢，桥本月后老省的副大臣，他就出来打脸这个盐田，他说你也太夸大了吧？你看看我们的照片里头有分啊，来，这就比方说是所谓的绿区。哦，这是绿区。好，这比方说是所谓的红区，对不对？好，这个是绿区。这个呢是红区，结果这个照片一登，所有日本网友马上打脸，这叫有分？哎，一根柱子，一根柱子，我想三岁的小孩也看得出来，这两根柱子最后通到哪里去？啊，赶快呢、啊！而且这边里面呢、啊、根本没有分嘛，对不对？不是同一条道吗、啊？所以后来被打脸之后，桥本月这个副大臣，堂堂副大臣，他只好把照片删除。你知道为何他要说是炼狱？炼狱里头有一层叫无间道，无间道就是指你那个罪恶。不断的、不断的、不断的一直在轮回，他这个用词，我觉得炼狱为何能够套在这个船上？因为这些患者，你现在看他表面上，他可能下船了，他没事了。是，请问他是什么时候做筛检被检测为阴性的？比方说是五天前，那五天前检测完毕，他在这个船上，他是不是又爬爬照？对。那他如果再来个擦肩而过，他再来一个红区绿区，傻傻分不清楚，他又有被感染，而你不知道，他现在下船了，他直接回家了，你说？盐田难怪他要发表不自杀声明。这真的是非常的夸张，因为我们都会觉得说，哎，日本人做事情啊，应该是非常非常的严谨的。但是这一次怎么会这么的处理呢？是不是因为有人担心说，哎，这个船上的炼狱，刚刚说到这个炼狱的状况呢，害怕被说了出去，所以因此呢就管制这一个专家来上船，而且还有人呢、啊，刚刚我们讲到的盐田，他发表了这一个这个自白声明的时候，他就讲了，有人跟他讲说，有人不想让他上船。那这个有人到底是谁？谁是躲在背后要掩盖真相的这一位引武者呢？学恒，我们先讲最新的消息是，澳洲有两名阴性，已经被判没有问题，离开钻石公主号回国，一回国就确诊。所以也就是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必须要站在盐田健太郎那边。认同显然船上的隔离检疫非常的糟糕，而且会动摇全世界相关的防疫工作。我们先讲故事还没开始，他还没有登上钻石公主号之前呢，因为他是一个老兵，盐田健太郎去过考察过 SARS， 考察过伊波拉，所以他看过很多的感染区，考察过很多的感染源。他说我以前都对自己很有信心，所以船上有朋友，他没有说这到底乘客还是先上船的检疫官或者医生，他说拜托我要上船，结果我要申请盐田健太郎，因为是感染专业，所以他说我要申请以感染学会的身份呢上船，不准啊？为什么？这个背后很有可能是因为，如果让感染背景人上船，可能对外承认说这里有感染了、他不能承认，所以他只能叫他说用急难救助哦 ，DMAT 的这个身份，就是你就是上像地震一样有天灾的时候，你赶快去量量体温啊，如果有擦伤什么，把它包装一下。所以上船之后，结果这个灾害救援医疗队的人，医生也是内行人，直接跟他讲说，你本来也就是感染专业，我不期待你在我灾害救援这边做多好，没关系，你去做你的感染专业的东西就好了。结果这个时候忽然之间，盐田健太郎想起来，这个事情好像不是这么单纯，因为他光在做新干线从神户赶到横滨的路上，很多人打电话给他说，不好意思，你可不可以不要上船？你最好不要上船，而且还不是一个人一个单位。每一个人都说我们希望你不要上船，建议你不要上船，但他一追问说那背后是谁要求我不上船， 对不起，不能讲，我不能告诉你到底是谁不希望你上船。好了，结果他还是上去了，他就知道他专业，因为既然我们刚刚讲的灾害救援医疗队的医生都跟他讲，这不是你专业，你去做感染专业，他就开始判断说，今天这个
分流有没有做好，然后检疫官呢跟得病人之间呢有没有做好保护，他全部看完，他甚至说，哎，这个身处感染症的危险是他这辈子从来没有经历过的。别忘了他去考察过 SARS， 考察过伊波拉，他说比那边都要糟糕，连检疫人员都说，哎，我们自己也觉得很危险，甚至还有人说，我觉得我自己已经被感染，所以就算了。那在这个状况之下，他中间竟然还有遇到官员直接跟他讲，你给我下船。哇，哎，我不知道你为什么上船呢，你为什么有资格下船，我直接取消你的临时检疫官的通行许可，不到一天哦。所以他下船之后才愤愤不平的发布 YouTube， 直接跟大家讲说，我看到的状况是这样这样这样，我拍到的这些东西，我认为这个感染跟整个检疫的过程很糟糕。那你想说他都敢出来讲了，影片很快的登上国际媒体， CNN BBC 都登了，而且影片本身还被翻成好几国语言，浏览率超过100万次，那你想说这不就吹哨者吗？对啊，这不就是日本版的李文亮吗？结果不是，他接下来20日，也不过才上传一天，对，马上就把影片下架，道歉说对不起，造成困扰了，没有继续讨论的必要。为什么？在这个中间发生了一件事情，厚生劳动省的副大臣桥本月，他直接在推特上骂人，他说，哎，盐田健太郎，我是现场指挥官，我不知情这个人登上了检疫船，然后影片说呢是各方人士请托厚生劳动省随便允许他登船，但我不知道哦，我是副大臣我都不知道。所以原来在船上啊主动跟他搭讪叫他滚的那个人就是桥本月。哦，那就是他，就是他。那桥本月还跟他说，我跟他打招呼啊，问他为什么登船，他回答不出来，我礼貌性的请他下船，结果他还指着他说，身为专家侵入正在检疫中的船只，太惊讶。好，我们看到这里就想说啊，桥本月如果你是一个专家也就算了，我告诉你错，桥本月最大的身份，他是桥本龙太郎的儿子，日本前首相。哦，你是说他是官二代啊？他就是一个官二代，因为他在读庆应大学的时候，不是读厚生劳动相关的专业，既不是卫福，也不是医生，都不是。结果你没有看到安倍晋三有任何自述啦，或者小心的状况。2月19号的时候，山口县的验证跑去拜访他的时候，安倍晋三还在吃河豚，他说：“哦，这个口感很好，非常好吃。”这日本网友不就气死了、日本网友把他骂爆了，他说，哎，你现在在干嘛，我们都在检疫躲等得要死，那你现在还在吃河豚，你最好把肝吃下去，因为河豚肝剧毒，他意思说你干脆吃下去算。所以整个日本这一次的状况表现非常的糟糕，很多人讲官僚杀人，真的除了刚刚说的官僚杀人之外，我觉得日本这一次的一个动作根本是荒腔走板。我们反观一下，因为呢昨天其实呢我们钻石公主号上面的台籍旅客已经回到了台湾咯，但是他们回到台湾之前做什么，他们层层防护，每个人要穿隔离衣，要戴口罩戴面罩，然后呢飞机上不公餐，你也不可以走来走去啊。如果你要上厕所怎么办，上飞机之前你自己先去小解一下，小解的同时再发给你尿布一片，就是叫你说，哎，你在飞机上只能尿在尿布里面，所以这个防疫是层层的在保护的当中，连他的行李都不可以领回去，因为行李上面可能也有病毒，所以政府先帮你保管14天，14天之后没问题之后，这个行李才还给你。但是日本金价是非常的夸张，我们看到这个画面有够扯的，这个是日籍的旅客呢，他们下了钻石公主号之后，哎，日本政府派了车来接他们，接去哪里？不是接去隔离检疫哦，是接去车站，让他们自己选择搭小黄啊，还是搭地铁回家。哦，这时候中博哥，我就要问一下，你看哦，如果真的是这样子，让他们自己搭乘这个交通工具回去，对，有没有可能他下船的同时，哎，我才刚刚好那一天，我才感染到啊，这样子隔离14天都没有，有没有可能变成移动的传染？当然有可能啊！刚刚学恒不是已经跟大家讲了吗？你是阴性啊，可是为什么回到了他自己的母国之后，他又变成阳性了呢？我刚不是说了，那他测到阴性是哪一天啊？那他又回到他的房间，他又再去跟人家做一些奇奇怪怪的碰撞之后呢？好，那个我们刚刚说过了，可是我要先说的是，台湾的防疫真的是不简单。你看看，你们已经看到了我们钻石公主号一些台湾的。
这个人回来了。对哦，华航737-800去，你以为怎么样？100多个人的这个飞机舱，让大家随便坐？不，一个人就坐那一排，大家要保持很远的距离。此外呢，就像你刚才说的，包括包尿布不能上厕所，行李箱不能打开等等，还没哦，也禁止交谈。哦，台湾是做到这样什么法？叫十面围城法。我就是要把你的这个我们讲的病毒给窒息，给围住。好，可是日本呢？日本，我告诉你。荒谬之至，你看一下哦，日本在前几天发布了一个什么，说如果你发烧啊，我们现在其实不要说发烧，你咳嗽我就觉得恐怖了，大哥吓死了，对不对？好，他是发烧，而且还要发到37.5度以上，超过4天才需要通报。日本这是乐观之命，吓死人了，这是乐天之命啊，心痛还没有哦。还有一个也是，他说如果要隔离的话哈，没关系。只要你是无症状感染者，那你的隔离天数可以从12.5天缩短到2天。冷刚，我告诉你，最可怕的就是无症状感染者、大家还记得台湾的第19例吗？对，他后来是不是传染给他的弟弟？他弟弟是不是无症状感染者？没错。大家还记得台湾有一对夫妻，他从香港转机到意大利，意大利再从香港转机回来、他感染他的小儿子，他的小儿子是不是也是无症状感染者？对，没错，都是像这样。我一定要以台湾跟日本做个比较，你就知道台湾多么的扎实，日本多么的荒谬。好，那你刚又提到了说这些人到了这个。飞机下来，那天看那个画面真吓死人哎。然后呢，日本就出专车，然后把他们送到车站。车站之后呢，4个字，就地解散，就拜拜了，就拜拜了。拜拜之后，就是接到学恒刚才所说的那恐怖的情节了，是不是？你知道有一个英国的记者，当时他是在现场，他认为不可能就地解散，我一定可以在现场访问到一些日本的大妈大叔，问问他在船上的一切。就没想到，当时他正要访问一位大妈的时候。那位大妈就说我不接受访问，然后就走了。然后记者想说，那你要走去哪？走去哪？回家啊？啊？什么？你可以直接回家？日本的后老省，刚刚我们不是说到那个大臣吗？对。那大臣加藤他在受访的时候，你知道他出现什么动作吗？他竟然突然咳嗽啊！然后咳嗽的时候也没什么遮，他也没有戴口罩。日本政府他不是不知道。德仁天皇的签名会取消，生日会取消，但为何这个？却在2月15号礼拜六照常举行呢，这叫做日本的三大奇迹之一，裸祭在冈山的西大寺举行。你说大家去看裸祭，没穿衣啊？没穿衣，它已经举行完毕了。可是那个过程却让很多人至今看起来就是捏把冷汗，为什么呢？因为近10000的人，他们呢全身只穿丁字裤，然后上半身都是裸着的，这有肌肤的接触，这还有汗水的接触，还有飞沫的接触，这些人这样接触来接触去，而且是团团簇拥，只为了抢什么宝物。那这个宝物抢到之后呢？就是像画面上我们看到，你看这个画面。这种团团簇拥，请问我应该不用多说它到底接触面积有多大了吧？我也不用说这里头的汗水跟飞沫的传染的有多恐怖了吧？然后为了要抢那个宝物，当然日本的民间信仰我们予以尊重。可是在这个防疫期间，你做这样的事情，你是不是也太过乐观？如果这里头有一人中奖，全军覆没，你日本人，你到底在想什么？有人说他还在想着。他的东京奥运啊，还要办下去哦，所以他当然要塑造一种五照跑马照跳的感觉哦。刚刚我们其实提到的就是天启四骑士当中的瘟疫，接下来我们要看到了，另外一个是饥荒了。为什么说饥荒也来了？原因就是因为现在在东非这个地区有4000亿只的蝗虫哦，而且呢，他们已经从东非一路进。飞到了阿拉伯半岛，然后呢，进展到了巴基斯坦、印度，到了中南半岛，再可能有可能会进入到大陆的西南部地区。那么透过画面，你可以看到这个4000亿只的这个蝗虫，如果飞起来，真的是黑压压的一片，白天都变成了黑夜了。那么现在说起来，到底有多严重呢？其实，在东非这个地方呢，现在有将近2000万人已经食物有短缺了。肯亚甚至还说，他们现在面临的是。70年来最严重的蝗灾，索马利亚直接说现在国家进入了紧急状态。巴基斯坦做了一个统计，他们说一天这些蝗虫可以吃掉35000人份的粮食，你看有多严重嘞？而且呢，现在4000亿只的蝗虫。
半年六个月之后，它会暴增五倍。这个五倍怎么算呢？我真的不知道怎么算得出来，因为这真的是一个天文数字。所以大家都在讲说啊，这个蝗灾来了，是不是天启四骑士当中的饥荒，全球的大饥荒也可能会来呢？哦，下一步要进到中国大陆，没安诺，我们要面临那个武汉肺炎，还要面临这个蝗虫吗？中国大陆的民众一点都不担心，因为我们大陆人也吃蝗虫哦。这一话一说出来，大家都吓坏了，大家都在想说啊，如果你们这四个人啊，再加上这个武器呢，都出动了之后，有没有可能蝗虫吃不完会飞到台湾来呢？台湾人其实在荷兰统治的时代，1653年的时候，台湾爆发过一次蝗灾，就从大陆福建那边越过台。我们一直讲说台湾海峡保护天然屏障，现在很多人讲大陆这个如果六月到大陆，大陆也回不到台湾了。台湾海峡嘛，没有，台湾有三次蝗灾的记录。你说它飞过来？飞过来，对，从福建那边越过台湾海峡过来。过来，台湾当时在1653的时候，人死了多少人？汉人呐、啊，死了20000人，荷兰人不管。汉人死了20000人，20000人你以为很少吗？20000人不多啊！告诉你，那当时1653荷兰统治的时代，台湾这边的汉人总共加上高山族加上平埔族，总共才100000人啊！那五个死一个了呢？对，五个死一个。所以这种蝗灾过来的时候，其实你就可以感觉到它的可怕。嗯，那这种蝗灾其实在中国历史其实有记录很多了。嗯，最有名的是在明朝。明朝的时候，明朝，我们知道明朝最后一个皇帝是崇祯嘛？崇祯在位17年，在崇祯13年的时候就爆发过一次大规模的蝗灾。嗯哼，也是从那个中东那一带一路往中国西北这边，会甘肃了、新疆、甘肃，然后陕西、山西到北京，一直到山东、南部，已经到越过长江以南了，到大范围了，江苏对大范围，整个沦陷。你看那个图片就知道，那个来的时候相当的可怕，那真的是遮天蔽日，对，真的黑压压的一大片啊。对，所以那个所有稻谷、所谓五谷，管你什么小麦、高粱、薏米，全部都吃光，一颗不剩，一颗不剩。所以当时人就产生这个蝗虫过境，崇祯13年过境，就14年整个大饥荒就爆发。而且你知道，当时还讲说，哎，那在南部这边，在北部不会有问题，在北部那边，南部不会有问题啊。当时曾经停过一阵子，停过几个月，后来怎么发觉南部又大量爆发了？原来蝗虫它到一个地方吃饱以后，它就开始下蛋。一只蝗虫它可以下10到300不等的卵，那个卵孵化以后，它又出来了。所以它一直循环在闹，闹个一两年。那崇祯13、14当时把所有五谷，所有能吃的全部都吃光嘛。啊，人要吃什么啊？没米给他讲。所以到后来明朝末年都可怕。明朝末年到清朝初年，有一个学者叫张公亮，也叫张明弼，这个人写了一首歌叫《人啖人歌》。啖是什么？吃的意思啊。人啖人歌就人吃人歌，因为当时已经整个粮食都没了。你是讲没米给他讲啊？狼假狼啊？狼假狼。刚开始先吃那个树皮啦、树叶啦，人吃的吃，到后来树根，吃到后来连树根也没有了，就吃一种东西叫观音土。观音土它是一种乳白色的东西，很细，吃起来口感还好，结果它吃了以后肚子，因为它那个没有办法消化，所以肚子会胀起来。所以你看那个非洲的非洲有一些肚子都很大，眼睛这边会长一圈黑色的那个像眼戴一个眼镜一样，到这边。观音土吃到后来死的死，也没了，怎么办？吃人。这个《人啖人歌》里面描述当时的情景相当可怕。它里面描述说，当时有一个小女孩，她已经父母都饿死了，饿死以后她自己也饿到差不多了。她知道她要走了，剩下她爷爷。是爷爷，她就跟她爷爷讲说：“爷爷，如果我过几天我走了啊，我只求你一件事，拜托你不要把我丢在那个山沟里面。”你好好找一块地挖深一点，把我埋了，是晚上的时候去埋，不要让人家知道。为什么？因为当时人吃人到，你如果包括挖墓，盗墓，人家盗墓盗珠宝、盗宝物，他是盗大体，尤其是刚病是刚死的、饿死的啊，埋进去的时候还有一点肉啊，他们就去挖出来以后挖出来煮了以后就吃，所以。当时如果到明朝末年，你如果出殡的话，
根本不敢让人家这样，我像现在还这样敲锣打鼓的，偷偷埋起来，不然你没曝光就没了，这大体就没了。那真的非常的严重哦，人吃人已经真的是人间炼狱了。说到了这个瘟疫啊，还有蝗灾，现在都惹得大家人心惶惶，很多人啊都去求神问卜了。然后呢，其实在台湾早年邦嘎地区据说也传出有瘟疫，要问一下郑毅老师，当时我们的邦嘎瘟疫到底是怎么平息的？当时邦嘎就是说闹了瘟疫，闹了瘟疫呢，就是其中有人就是问神，问说是瘟疫从哪里来，结果问了以后，那个神说就从蟾蜍来嘛。从蟾蜍来，那就那下面蟾蜍要怎么办，因为疫情一直控制不了。那在清朝的时候，他们就那个时候发生的事情，就从这个福建的这个惠安这个地方，他知道说从青山王请过来，那就请来了，请来轿子抬来，怎么轿子抬不动了，不走了，神明不动了，不动了，不动了。结果呢，附近有一口井，这一口井呢，那里面呢有蟾蜍都聚在里面，所以后来呢，现在呢，那个庙就那轿停在那里，那停在那个井上面，那开始瘟疫就一直退掉。后来人家说，就是要在这一压住这个蟾蜍精，不要再作乱，所以现在盖庙的下面以前是一口井，所以终于就是在这个当地呢，就大家认为它很灵验。那其实在更早的时候，有一个叫刘海戏金蟾，金蟾就是是那个蟾蜍啦，那它是住在一口这个井里面，它也是这个一只蟾蜍精，蟾蜍精，那当然很多传说各种不同，但其中有一个版本，有一个就是说它也是造成附近的瘟疫，但是呢，当时在井边呢有一个穷人家，就是叫刘海。那这个人呢，他早期的时候呢，他就对这个武术啊修炼啊很有兴趣。那他有一天，他就是说村庄里面闹这个，那怎么除他呢？这只蟾蜍最喜欢就是咬钱，咬钱对，他看到钱呢，就生命都不顾，所以刘海呢，就是用一串的钱去从井里面把它吊上来。然后呢，因为蟾蜍也是修炼成仙的，他要金有时候要修炼成仙，像青蛇跟白蛇一样。那刘禅呢，那刘海就站在就骑着那个蛤蟆精，蛤蟆精就飞身羽化，就是听说那个蛤蟆就吐出那个白气来，那个白气是正气的，所以他成仙以后，这是就把他降服了。那么之后呢，他在这个神仙里面呢，就变成了，因为会这个从刘海呢，他把蟾蜍吊出来，也可以拉出钱来，是，所以蟾蜍就会再吐钱出来。所以以后我们现在看到，我们都说揪吉嘎吉嘛，揪吉就是说招钱进来。所以台湾有一阵子，很多人玩那个大家乐的时候，很多人在门口放了一只三角的金蟾，因为那只金蟾是跟人家不一样，它是有三只脚，它不是一般的四只脚，所以它是等于变种，所以这个会好像就是说那个蟾蜍会去咬钱。所以呢，台湾早期的时候，很多人读大家乐呢，在门口那个白天那个蟾蜍的，虽然旁边有很多钱那嘴巴向外面，到了晚上那个名家就把它转回来，就是说吐钱出来。吐钱的时候要吐到自己家里来了。对，因为那只金蟾等于越吃越大，越吃越大。但是因为三角金蟾，它就是本来就是只吞不吐，后来因为流产之后，它就吃饱了，它会吐钱给你。所以在台湾有一阵子那个纠集。这招钱也很丰盛。欢迎
迎回到五七新闻网，我是刘欣彤。我们华人啊，在对抗疾病的时候，常常都可以提出很多的偏方，就连古代高高在上的皇帝，他们都特别迷恋这个偏方，也就是神秘的炼丹术。那么呢，这个炼丹术里面呢、啊，听说有仙丹，其中有一味的药材得要从处女的身上才能够取得。所以你看，从秦始皇派出徐福到处找仙丹，一直到清朝的雍正皇帝，他也迷恋仙丹，要来请教一下社长了。这个仙丹到底是什么？它是怎么提炼的？先我先补充一下、人无助的时候会求助于两种嘛，是，就说你正统的方法没有办法解决，你只好求助于第一个神，是，第二个就是偏方，是。那中国历史上有一个最爱寻求偏方的一个皇帝，而最特殊的就是明朝、明朝的嘉靖皇帝这一位，这一位嘉靖皇帝，这个嘉靖皇帝他在位60年。我们都知道他有20几年不上朝，那他这个人啊，他这个人用了两个国师啊，而且这两个国师都到后来都做到礼部尚书，等于说现在的部长级嘛，尚书是部长的意思，部长。这两个国师啊，都是从道士出身的、一个叫邵延杰，一个叫陶仲文，都是道士出身的，江西龙虎山下来的道士，去他请过来，为什么要长生不老嘛？那帮我炼丹。那这个邵延杰跟这个陶仲文呢，很天才。他帮他建议一种中国有史以来很特殊的方式，叫处女精血炼丹术，用处女的处女的那个精血，而且要第一次来的精血啊，那我不就要找很多的处女？很多时候，所以当时嘉靖皇帝就下令全国搜罗那种所谓十三岁以下的女孩子，女孩子健身体健康呢，潜入宫中，一潜过来就几百名的进来，进来以后。等待他们第一次精血，但问题是这个精血，这个女孩子进来以后啊，她很痛苦。为什么？第一个，你到宫中来啊，你要采集精血的时候，她要把这个人的身体啊，整个弄干净。所以你不能吃所谓这种五谷杂粮啊，鸡鸭猪肉什么都不能吃。吃什么啊？吃两种，一种吃露水，露水早上的那个露水，对。第二是那个桑叶。或者桑葚，这跟藏宝宝一样，假一霸吗？日本人其实到最近代还有在弄这种东西，对。那他们要吃，让身体整个毒啊，什么东西不好的东西全部排掉了，很干净了。第一次来的精血，他们去采集，采集这种精血，所以你这种宫女啊，先进来的宫女，她很痛苦啊。你想想看，你3个月不让你吃肉吃菜，哇，你都我3天都不行了啊！你看，这是今年连夜这样吃，所以他们非常痛苦，非常痛苦。他们精血采集了以后，这个道士就用所谓的一种炼丹术，他们把这个所谓处女的精血啊，加上几种东西，用乌梅，用乌梅提炼，然后加乳香，加没药，然后最重要是中国讲的沉沙啊，就注重我们讲沉沙哈，沉沙这几样东西。还有一种粘着剂啊，比较才能搓成丸子嘛，叫松子。那沉沙是红色，所以它搓出来的这种东西啊，炼丹出来叫红色红丸。红丸，一般叫红丸，对红丸。但问题这种东西吃起来对人有没有效？其实有效，但问题它有毒。有毒，尤其沉沙里面含有一种硫化汞嘛，硫化汞我们知道提炼水银的有毒啊，有毒。所以你长期吃其实是不行的。那你偶尔吃要治病，《本草纲目》讲它是有可以治病的功能，但问题你皇帝啊，每天吃大量吃啊，需求量太大，所以到后来你会受不了。所以这种精血炼丹，皇帝害死好几，雍正到后来是吐血而死，也是因为吃了很多丹药嘛。他吐血，雍正死的时候很恐怖啊。那个他的大臣张廷玉进去又说他进去又惊骇莫名，看到他的死状，惊骇莫名。所以这种死得很惨，嘉靖皇帝也是一样，所以到后来也不行，很不行。那这种东西，这个刚才讲，这个宫女因为他们精血就拿去炼丹啊，非常可怜，所以他们到后来，明朝嘉靖皇帝曾经在中国历史上发生一次很有名的宫变啊，叫人影宫变。人影宫变就嘉靖21年的时候，这些宫女受不了了，太痛苦了。16个宫女联合起来刺杀皇帝，中国唯一宫女刺杀皇帝，16个人，一个杨金英的带头领班，带着16个宫女到那个嘉靖皇帝晚上寝室啊，睡觉的时候，到寝宫去，用那个绳子把他脖子啪勒，要勒死，结果还好是那个绳子他们不会打结，打成死结，要勒的时候垂尾了，所以嘉靖皇帝逃过一劫。后来是他们自己也害怕，里面有一个宫女叫张金莲，害怕。崔元瑞没戏啊，
他临时后悔，临阵叛逃，跑去跟那个方皇后讲，方皇后才带着太监赶过来，赶过来到嘉靖皇帝的寝宫啊，把这个嘉靖皇帝救了。所以这十六个人后来是千刀万剐，凌迟处死啊，凌迟十六个人，对，然后他的这个九族啊，灭门15岁以下的孩子啊，从军。不算充饥的，就送到那个前线去绕街当人家的奴隶，这样死得很惨呢。对，16个人，所以这在明朝非常有名。这个就是一个炼丹，就是寻求偏方，到后来产生了一个后遗症啊。所以他后来有活得很好吗？没有，他60岁过世。60岁也算还好了，但问题他是吃了大概20年哦。所以刚才讲说，有些偏方它其实如果啦，经过科学验证的，有些偏方它其实是有点药效的。但如果长期吃啊，慢性中毒，对，会慢性中毒。欢迎回到五七新闻王，下一个礼拜一，农历的2月2号就是土地公生了。那么其实呢，这个被誉为是神界里丁贝亚的土地公，在台湾有很多的信众。学恒，我要问一下了，因为台湾桃跟台湾味几乎都有看到土地公显灵的故事哈。而且最重要的是，土地公真的很帮大家，所以。光是土地公生日，你可以拜他的生日就有3天，从2月初2龙抬头到8月15，甚至还有12月16都算，因为土地公的2月初2是他晋升为神的日子，叫做首牙。12月16呢，叫做尾牙，就是公司们吃尾牙，就是挑那一天。所以如果你要补财库的话，可以在那个时候找土地公来拜拜。那台湾各地的土地公哦，他真的非常灵验，他不但贴近你，在你家附近就有，而且还有各种各样特别的神迹。在苗栗的西山福德祠哦，是当地没有地震，也整个建筑也非常稳。结果日光灯就在那摇啊摇啊摇啊摇，摇了10个小时，摇10个小时。对，它没有发炉，但是你仔细看那个画面，就是明明都很稳，也没什么大风，而且它很大幅度的摇来摇去，摇来摇去。所以当地人就说这是另类的发炉。那大家看到这个征兆之后呢，要小心为上，然后还要跟土地公再问一问到底什么原因。那另外在彰化西势宰的圣安宫呢，它是附近有个电线杆，然后原来底下有长葫芦竹，但长着长着一路长到最顶去了，结果远远的看起来好像这个电线杆发芽，就想大家想说哇，枯木逢春。结果当地卜龟问土地公的结果是说他想要升官了，就可能下一个官可能是城隍爷吧，大家还是要问清楚土地公。然后到台南的西港庆安宫，他有那个环状的那个香，然后当地的信众去拜拜的时候，他说我在那香灰顶端竟然看到土地公现身啊，就这一尊。对，显然我接下来要发大财了，但我们不知道他后来发大财了没，总之他觉得很高兴。所以我们一路讲来，那故事最多的是在南投的景子清福宫。因为景子清福宫的土地公非常特别，第一个他是欧宾的，他脸是黑色的，然后第二个他是纸糊的，它整个年代大概有接近100年，而且它整个形象跟一般我们看到土地公不一样。一般土地公不是会撑一个拐杖啊？没有，它是一手元宝，一手招手，感觉很慈祥，就是要让你来拜拜，然后得财的。那它有几个神迹哦？大概民国40年的时候，当地有一个信徒啊，就出去逛街，或者是他要去爬山，反正总之走着走着不小心跌落山谷。30公尺深，非常深，所以他的家属出来找的时候，一直晃一下，一粒都找不到人。结果没想到走着走着，他们想说，附近这个土地公欧宾很灵验，我们赶快去跟他拜拜。是，拜完之后再出去找。出去找了之后，结果就也听到有人说，我的家。然后他们就赶快爬下去之后，把他要救起来，就发现，他昏迷了好久。问他有没有喊救命，他说没有啊。我的家乡快，所以当地人就想说，这一定是土地公显灵要救人。当地的庙里面的玉皇大帝还直接降旨说，来送这位土地公呢，在村庄口7将军庙，让这7个将军支持而且奖励这位土地公。那结果你想，香火鼎盛的灵验了，一定有人就动歹念。结果附近就有人想说，我偷这个欧宾的土地公，拿一个粉面的，就我们一般看到那个粉色脸孔的，要来偷换。结果偷走之后，是
第二天他自己送回来啊？怎么会这样？我们想说是不是良心发现，结果不是，是他偷出去之后，他说我在那绕来绕去，绕来绕去回不了家，我就怎么走走不出去。我后来发现不行了，我一定要把它还回来。所以在这个地方哦，仅指清福宫的土地公被视为台湾非常灵验的土地公庙。哦，刚刚听到的这个土地公神机真的是台湾各地啊，到处都有。要来问一下正义老师，听说你自己本身呢、啊，跟土地公也特别的有缘分。我以前呢很喜欢，年轻的时候，就是喜欢收古董。那台湾有第一家古董是在天母，那个人是以前专门收古董，给那个犹太人。是。啊，后来犹太人这个他发现说，哎，台湾也可以卖古董。所以那家古董店有很多神奇的台湾的古物，那其中有一天，因为我常去买嘛，有时候买傀儡啊，有时候买布袋戏啊。那有一天我进去看，因为我想古董店你要找找东西，因为它宝很多，它不是都展示出来而已，你要去翻箱倒柜这样看。哎，那一天我去呢，身上有6000块在口袋里面。那走着走着，我看不到我要的东西，我就回头要出去了。到门口的时候，哎，衣服好像被拉住的感觉。那因为没有这种感觉过嘛，所以我就回头看，哎，回头转头一看，是一尊那个土地公石雕的。那你要知道，台湾早期很少石雕的土地公，都是泥塑啦，要不然就是像这种木材刻的。那那个时候大陆还没有这个，我们没有通，所以不会有大陆的古物，那个是台湾很稀有的。那我就看，哎，原来是他，那我就心里想说，好吧，如果你要跟我口袋6000块，你如果6000块愿意就是结缘，我就把你带走。好，那我就问那个老板姓蔡，我说蔡老板，你这尊土地公多少钱？他说，李老师，别人哦，我是卖30000块啦，啊，但是卖你，你知道这真少嘛，啊，卖你18000块就好啊。那我心里就想跟那土地公说拜拜，因为我只有6000。结果没想到后头他，因为接近中午，他老婆在切菜，因为进去有看他抠抠抠，他老婆拿着菜刀还探头出来看，他老婆认识你吗？认识我。他说，林老师6000的哦，中奖了，你知道吗？我钱一丢，二话不说，我也不跟那老板说，蔡老板，我就回头就把那土地公请到我那个时候，我开那个福特 Sierra， 车上没有人，我就放在那个后座，啊，那安全带把它挂，开始开车，哎，怎么好像载了几吨的东西在里面这样子，油门踩到底。他还是时速很慢，他那个车以前不会这样子嘛，那他好像很就是非常重。我就经过了这个开滨海公路要回家到礁溪，到了龟山这个地方呢，头就开始晕了。我心想这样开车是很危险的，我就找一个地方停在那个路边，然后因为头很晕，那刚好那个榕树底下有板凳，有那个石板凳，我就先到那个地方稍微休息。那在晕的当中，土地公就说我要盖庙在前面的地。你请回去的那一尊跟你说啊？对对对对对，他说他要在那个龟山在后面，他要靠山，向着这个马路，然后前面有一座那个叫就是老鹰山。那个当地的人是出海哦，那个晚上要回来没有灯塔，在古代。可是那个老鹰的头上会发光哦，所以他们就把它当灯塔，所以那个地方是很有灵气的。是，嘿，好了，就开始我就醒来了，就是刚才是很晕，就给你附身嘛。那我就问对面的阿婆，对面里面我在敲门问那阿婆，阿婆说什么事情？我说，哎，阿婆，你知不知道这个空地是谁的？他说是我的啊。我说你要不要给人家盖土地公庙？他说，年轻人，你是哪里发疯？这是路边的地，很贵的嘞。那我就跟土地公讲说，我已经帮你办了，哦，那神通你神通是你要显的，我只是办事的人，我就退回到这个路边那个椅子底，我就继续做。那我接下来呢，
没过多久，阿伯很大声的就从门跑出来，到隔壁有一排大概有十户人家跟他连在一起，他是第一户，他就跟隔壁讲说：“我囝起笑啊！”哎，然后邻居就冲过去看啊，冲过去就有很多人冲来看，那我也跟着进去。是，我说阿伯起动不是起笑哦，结果那个他的小孩起动。起档，然后呢，就开始在那个他的神明桌，那个公妈牌旁边说，他说那个地哦要给土地公盖庙，然后呢，他就起档说要去，他要去募款啊，嗯，结果到了那个他们的那个十户人家哦，哎，居然募到款嘞，好，为什么募到款？因为附近他们没有土地公庙，他们本来有土地公庙在一个王爷的庙里面，结果被偷了。哦，哎，现在来了一个土地公，所以大家就掏钱出来了，很愿意出钱。所以这个庙现在盖成了。后来那个土地公说他要盖那个传统的很小的庙，哎，然后土地公就有钱盖了嘛，有钱盖就是盖得很传统喽，很传统里面，土地公跟你讲说，那个我只是来赞助的，就是会有小偷来再偷我，他本来。以前就是小偷偷去卖给那个古董菜，结果呢，他就庙盖了以后呢，我外面给他放两只狮子，那一天很普天同庆一样，附近的人都来吃汤圆。哎，第二天狮子就被偷了。嗯，狮子被偷，那个人应该是小偷，应该是把那个土地公要拔走，因为我前面他说他会被偷，我把他连实力控嘛。嗯，可能当天。那个外面狮子是连水泥敲比较，填实力控等于连在那个庙，没多久，连庙一起偷走所以他是赞助的。后来呢，那个管理委员因为还很多钱嘛，所以就把他土地公不见了，就盖另外一个更大土地公升级了，变成一个大的大的庙，所以现在庙是长这样啊。对，所以那个土地公好像来点个地，然后给当地点一个土地公的位置啊。那现在如果你开车从这个到龟山要过去的时候，在后面是龟山岛，他就靠着那个龟山岛向着马路。哦，你看土地公还自己选地哦。但是呢，钟伯哥听说呢，有一座庙里面啊，他那个庙公不是人，我不是你马郎啦哈。我现在讲说，哎，这庙公还真的不是人，是一只鸡。哎，鸡叫不是人啊！哦，是在台南盐水有一个大众庙哦，你知道吗？这只是天降奇迹版的土地公阿财鸡。阿财鸡原来是因为他们要为庙方的神像啊开光点眼，所以就要鸡冠血嘛，他们就去找来一只白鸡，结果呢啊开光点眼完毕之后呢，白鸡就放生啊，就没想到第二天哦，那个庙公哦，一号庙公，为什么叫一号？因为等一下会出现二号。一号庙公呢，隔天晚上一开庙门，要关庙门的时候，发现哎，这啊鸡怎么回来了？他说啊，他就跟那只鸡讲啊，回来就回来吧，那你喜欢就住这好了。没想到鸡听得懂哎，就跨过门槛，然后走上二楼，还跑上了那个神桌上面，在那边哦，一副就是这是温刀的感觉哦。后来他就给他取名叫阿财，然后就变二号庙公。但这二号庙公呢，你不要看这是阿财鸡，他真的有一些天降奇迹。因为呢，比方说他曾经就有一次，他因为看到一些信徒靠近，啊，好像是一号庙公好像都不知道，一号庙公姓陈，他就会去通知那个姓陈的庙公说有信徒来了，要招呼一下哦。怎么通知？他也有一些，他就直接去跟他这样啄啊，咕咕咕咕咕这样啄，啊，庙公就知道了。或者是有些信徒来感觉陌生人哦，他还去啄那个信徒的脚哦。结果那个庙公就讲，一号庙公就讲，他说这二号庙公得罪不起哦，阿财鸡得罪不起。他曾经有一次哦，看到阿财鸡很调皮，怪，然后就拿那个棒子打他的鸡爪啊，轻轻的打啦，不然鸡真的打下去还得了，对不对？他就生气了。结果你知道隔天啊，那个阿财鸡二号庙公就发威了，一号庙公说他就出车祸，而且哪边不受伤，就受伤在脚掌。啊！不打二号庙公阿财鸡的鸡爪吗？他脚掌就受伤，住了院一个礼拜，受伤一个礼拜哈。然后还有一次，有一个信徒来，然后那个信徒来的时候呢，哎，他很久才来一次。嗯，庙公一号庙公诚信庙公知道他很久才来一次，可是呢，他不来则已，一来竟然连续两天来，就问他，哎，你干嘛连续两天都来？他说，因为我昨天来之后回去做个梦，嗯，是你们庙里面那个阿财鸡托梦，说你每次来都不拜土地公，看到土地公还不拜，所以我第二天就回来，赶快拜土地公啊。结果一号庙公心里想。阿财鸡托梦说你不拜土地公，莫非阿财你就是土地公？哇！所以今晚阿财给。